这一张图呢，事实上啊是署立呢在金宇鹏之前啊所做的一张图啊。这张图最主要呢就是要告诉大家啊，这个山图儿台风它登陆地点的预测啊。不过呢，就在我们刚刚呢准备要播出的时候呢，消息传来了，事实上呢，山图儿台风的中心啊是已经登陆到小港地区了。所以我们在这边呢还是要特别提醒呼吁啊，差不多也是呢在这中午的时间，那么呢山图儿台风登陆，这一登陆呢，事实上10级风的暴风圈的范围啊，都要特别的小心了。包括哪里呢？包括了台南、高雄跟屏东都要特别注意，因为在10级风的暴风圈范围之内，都有强风，都有骤雨的。当然了，从今天早上7、8点钟过后，事实上在这个台风的眼墙，也就是它最核心的这个眼墙的部分，已经带给了高雄市区啊非常狂的阵风。这其中呢，甚至高雄2港都出现了17级的强阵风。所以呢，在这样的情况之下，都要特别留意，特别当心，不要外出。当然，现在有一些部分地区其实是无风无雨的哦。来，我们透过呢降雨雷达，我们要进一步来告诉大家，台风中心都登陆了，怎么可能无风无雨呢？来，下一张图哦，来导播，我们来看看降雨雷达，这就是呢我们要告诉大家的。事实上呢，大家以前念书的时候应该都有念过，在台风中心啊，其实在登陆的时候，这一块呢其实是会无风无雨的，也就是呢我们在降雨雷达当中啊所看到的这个白白的这一块呢，其实啊就是台风眼的整个中心的一个区域。这一块一上来，当然了，部分地区就会产生无风无雨的情况，像小港啊这周遭啊。部分地区都已经啊，暂时之间突然风雨完全停了。可是呢，大家千万不要以为安内行不行哈就安全了，没有这件事哦。其实呢，这个区域一旦通过，您可以看到这周边的眼墙，山图儿的眼墙的这个最核心的地带，它其实是相当完整的。所以呢，很快的，当这个中心空白的部分一过了之后，马上高雄还有屏东又要面临狂风跟暴雨的情况。因此，我们都要特别提醒了，从现在一直到下午至少3点这一段时间，都是呢在这个山图儿台风核心啊整个风在核心的眼墙当中所会带来的狂风骤雨，所以没有事情，没有必要，千万不要外出。好，那么再来，我们就要来看了。既然呢这个山图儿台风已经登陆了，到底接下来它会怎么走？我们就从气象署的潜势预测图，我们再度来告诉大家。事实上呢，一直以来山图儿台风它的一个预测路径，从最先开始的从台湾的东部海面通过，再来的话呢是朝着台湾西南部地区通过，然后会从呢东半部拉出去。到现在中央气象署的这条路径，您可以看到，目前呢预估它的进来之后的路径是沿着西半部，也就是西部平原北上。可是呢，因为它一进来之后，事实上呢它的强度会马上受到台湾地形的破坏，所以强度会削弱下来。所以我们预估，在台风登陆的2到3个小时之内，那么山图儿台风会从现在的中度台风减弱为轻度台风，然后呢，在持续北上之后，我们也预计它即将会减弱成一个热带性低气压。所以呢，接下来我们透过影响的时序，再来告诉大家。事实上呢，我们预估啊，就是呢，差不多现在啊，整个这个登陆的时间是往前提到差不多接近1点左右了。那么现在呢，北上之后啊，再来，我们就是要看到底山图儿台风到底会怎么走。因为上了陆地之后，以这个山图儿这样的一个台风，事实上呢，它接下来的走向也是充满变数的。不过呢，目前预估就是呢，差不多在礼拜5，也就是明天清晨的这一段时间，是它笼罩最多的。什么时候会减弱成热带性低气压呢？事实上，如果以中央气象署的路径来看，它根本不会出海。预计呢，在明天的中午左右，它就有可能瓦解变成一个热带性低气压了。所以呢，接下来我们透过影响的时程，我们要特别提醒，从今天的白天到今天的晚上，其实呢，很多地方还是会面临强风跟豪雨的。尤其现在的南台湾，就是呢疯狂雨骤的时候。但是别忘了，东半部还是持续受到山图儿台风它这个外围强烈雨带的影响，强降雨还是持续在发生。因此
呢，特别是现在又有东北季风南下，再加上呢外围环流，所以北部跟宜兰也要特别小心。风不仅强，而且呢也会有强降雨。花东的这种豪雨，甚至大豪雨、超大豪雨，今天还是持续的，会快速的累加下去。另外，中部地区风很大，但是降雨来看，就算台风登陆了之后，其实还是会有山脉的阻挡，所以中部地区的雨都是属于间歇性的。到了今天晚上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呢，南部地区的风跟雨就明显的逐渐缓和下来了。但是呢，包括了花东地区，还有就是北部跟宜兰，还是要多注意，因为东北风持续的影响情况之下，这个雨还是会相当的大，而且风也是不小，所以提醒观众朋友，今天到明天这段时间还是要小心防台的。时间交给季莹。好的，马上来带您关心山陀台风来势汹汹，夹带强劲的风雨袭来，南部地区更是首当其冲。可以看到画面上强风不断的吹拂，下一秒整个铁皮屋顶竟然被吹飞了，飞了好几公尺远，最后降落在民宅边。这也是高雄小港区建成街铁皮屋顶遭到强风吹走，画面看起来非常的惊险。而另一边我们也可以看到饭店内的无边际游泳池随着强风大力的摇晃，看起来就像是地震一样。而且这边就也是高雄饭店内无边际游泳池不敌强风吹拂，疯狂溢出，看起来非常吓人。而目前高雄港呢也出现了17级的风，这样的强风也让货柜被吹倒。而这样强风呢也被货柜吹倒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画面上有停在港边的不少货柜都已经被吹翻了，只是货柜的重量明明就很重，却不敌强风吹拂，直接被吹跑。只能说山陀台风的威力真的是非常惊人。好，目前我们所在的位置就在高雄的旗津，那么可以看到呢，我们就在渡轮站的旁边。这里呢，在海边的这个风浪是相当的大，海象呢是非常的恶劣。那么除了一直卷长浪之外呢，可以看到在现场呢，其实这风雨交加，从今天清晨到现在就是风雨没有停过，而包括早上呢还吹最14级的强阵风，因此呢，在这个码头旁边的这个铁皮围里呢，整个被吹得东倒西歪。那么另外呢，在街上呢也有相当多的这个看板、帆布也都被吹落，包括像是呢在我后方整排的椰子树呢，也都呢吹得东倒西歪，不断的摇晃。另外呢，在现场呢还可以看到呢有一只人行道的这个这个号志牌呢，也应声呢整个倒塌了。让现场可以看到呢，在期间这个风势呢是非常的强劲，都是12级以上的强阵风。而包括呢，在小港的部分呢，台风已经从小港登陆，因此呢，在整个下午的时候，风雨会加剧，必须可能要在下午过后才会逐渐趋缓。以上是我们在期间的一个最新情形。好，各位观众，随着时间的推移，也可以很明显的感受到台风山陀真的就在家门口了，而且好，就现在这个位置呢，就是屏东东港的镇海公园。我们可以看到后方的荡秋千实在是被吹得很夸张，而且呢，原本旁边都是有非常多的棚架，应该是要来举办活动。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呢，其实这个棚架原本都是架起来的状态，但是现在都赶快把帆布拆掉，因为这里的风势实在太大。刚刚呢又收到了国家级警报，说在东港这边会刮起12到14级的阵风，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因为这个办活动的关系，后面呢也还有安排这个行动基地台的部分，可是现在也因为呢强风豪雨的关系，所以目前都是暂停使用的状态哦。那因为现在呢，整个树叶石头吹得满天飞，所以现场是很危险的。而且狂风一直吹，真的很有一种你就站在台风里面的感觉哦。所以呢，当然今天中午的时候还是有很多民众出门采买，可是越晚风雨越强，真的还是要提醒大家，真的就避免出门了好吗？我们以上在现场找到最新情形，代表时间镜头交还台北棚内。